好久不见。老男团，来一个吧，看我天上八百年不被跳过舞了，我要满足我的季克老师一个愿望。Tell me that I'm never gonna make it. They want me to do something that could make sense. They hate when I keep dreaming I'll be famous. But I don't give a fuck, I'ma keep chasing. I got all this potential that's deep inside of me. But they hate when you're successful cause they try to be. They sit there being judgmental because you're trying things. And they just want you to settle and do the right thing. So get a good job, don't slack off. Wake up every morning, make a good impression on your boss. Don't do anything that I wouldn't do. And when you make your money, make sure you don't spend it too soon. Fuck that, I'll do what I wanna do. I got a different path from everyone and that includes you. Who are you to tell me how to live life? In these times it feels like nobody's right, yeah. So I'ma figure out what else we succeed. And then invest all of my time into that and proceed. I need whatever the hell could make me happy. And I don't think you have a clue what could that be. They tell me that I'm never gonna make it. They want me to do something that can make sense. They hate when I keep dreaming I'll be famous. But I don't give a fuck, I'ma keep chasing. They tell me that I'm never gonna make it. They want me to do something that can make sense. They hate when I keep dreaming I'll be famous. But I don't give a fuck, I'ma keep chasing. I could be special if I get rid of the devils. They think that I am a rebel. I think they want me to settle. There's nobody on my level. They think that work is too stressful. I think that work is essential. The grind is all in your mental. And I don't think you understand what I'll go through just to be in control of my life soon. All the negativity, man, I'm immune. I don't really need a mask with all I've been through. I've been making你们这些人根本就入不了我的眼。花爷我也不装了。我摊牌了，今天这个位置非我们坐不可。Let's get it. 可惜老气在，人面狮身怪，来世间给众是一场无解的失恋。在路口四分各自问答案是什么？向前走，决定了没有？这路没尽头。Yeah. 前方走，后方走，在那一次看面前刚你退后，够不够 ？Roll the dough， 掌控舞台，你每次都插手。谁了？胡天歌，舞剑本身那噼里啪啦从不自负，太不美，太不美。
要属于我，未解的非也都看不透我。七小千年神话的谜底，认识自己，再成为下一个你。在梦里的神灵发发发，风瞬间去造梦的岛屿。你有你有，不分开死你就，你请你解剖。你有你有 ，Watch out， 我们这出好戏，才更要客气。水临摹内心轮廓，夜间重重心有向往，朝着光亮出发。I'm queen, you look at me, you look at me, 不屑的表情。笑话，难关总没巴拉巴拉。一切一切才成就这一切，走到今天，通关下一章节。沿着起点风来，沿着起点风来，都不松懈。说到做到，有天在顶峰相见。揭晓千年神话的谜底，认识自己，再成为下一个你。跟随梦里的神灵发发发，动身前去做梦的岛屿。你有你有，四分克斯米酒，你请你解剖。你有你有，你在等待什么？在等待什么？你有你有，你有我叫开始的歌曲，变出神龙化身里通关。要不这样吧，我们为了抖抖身上的灰，拍拍尘土，再次启程，抛平一下，把灰抖一抖吧。再猛烈一点吧！哇，带感！哇，好帅！帅的，帅帅帅的！好有效果！你们以后跳抛平都这样吧。想跳舞的 ，Yes OK， Yes OK， 出发，巴拉巴拉巴拉，怎么弄？怎么弄？ Yes OK， Yes OK， 啊啊，那不是啊，哎，学一下，学一下啊。跟着我一起唱，哇！注意看蛋总这边，跟着舞蹈起来。不要 Q 我，为什么要 Q 我？那其实各位嘉宾在我们这边啊，体会感都很多，但其实为了给我们的这一届啊，大家也要做一下自己的总结，你留一些自己在非常派对当中你们的派对感言好不好？很感谢爱奇艺还有各位大大们给我们这样的机会，让我们的奈这个组合在青春有你出道之后有这么好的一个机会。Hello， 大家好，我们是 The Night。在综艺这条路上学，从一开始咱们就是很拘谨，看到那些嘉宾都不好意思说话，到现在每一个人都很会抛梗接梗。然后呢，不知道下一次我们的奈在合体参加一个综艺是什么时候了。其实我们平时工作啊都见不到什么的，但是就是说真的通过就是说我们团综，然后把我们九个人聚在一起，就很珍惜这个时光。然后就是说把它录下来，然后这样老了以后看都是那种很美好的回忆，就会觉得真的很珍贵。我觉得其实有这样的一档团综挺不容易的，而且我觉得是在场每一个人的努力所结合出来的东西。我希望第二季的时候我们还是常驻，然后每一位嘉宾来我们都很开心。还是常驻这个，对，我们这是我们The Night唯一的一个常所有人常驻的一档节目。刚开始我们知道要录这个团综的时候，就是感觉那天然后在我们拍练习室的那个舞蹈练习室的那个现场跟我们去对一些东西，感觉像昨天一样，然后觉得一下子就是这么快就录过去了。说实话吧，可能我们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分开，但是我觉得在
这一段时间，就是你们都是我很珍惜很在乎的人，然后我希望以后可以成为你们的依靠，我们也可以是彼此的依靠。这应该就是爱情最好的模样吧，时间没有偷去真情，反而留下了真心。对，我刚才也都眼角有泪了。对，因为我没有想到奶奶会哭，因为我觉得老爷爷对老奶奶的感情是每天都在让她看得到，不是说放在心里说不出来的。比如说像昨天的意大利面，他就让他看到了，他说我每天都迫不及待想要吃到这个意大利面，每天我都想吃。那像今天就是看到这封信，老奶奶这个感动我也很感动。Έχω έχουμε και εσύ να βρεις μια τέτοια ευτυχία. Ο ίδιος Ελλάδος να σε αναγεννήσει, να σε κάνει να ερωτευτείς, να σε κάνει πολλά πράγματα να νιώσεις, να ζήσει πολλά χρόνια, να ζήσει αυτή την αγάπη. Στο εύχομαι, στο εύχομαι. Thank you. Να σε καλά.感情上我从来都不是个很勇敢的，因为可能我的角色很多都是我特别勇敢的去追男一号。对，以前的感情不知道是因为得来不易还是怎么样，就是大家的珍惜会更高，珍惜度，因为每一封手写的信就是都用的是就很真心的一些话语，但现在可能就像点外卖一样，会用一些比较快消式的这种感情，很没有像一封信给到你的那种情感更珍贵。这趟旅程有太多的故事值得被记录，而有些故事将被永远留在那里。我想为这次旅程留下一份礼物，送一幅画给爷爷奶奶。I have a gift for you and grandma. Thank you very, very much. Thank you. Yeah, yeah, yeah. Oh, sorry, I'm waiting. You made this possible. Hi. Hands are loosely at his side. So how can you tell me?You're lonely and say for you that the sun don't shine. At a quarter past eleven, see you. 旅行就是不断的遇见，又不断的挥手告别。把阿索斯的美好悉数收藏，我要继续前行，去往彩虹之境。这次陪伴我前往下一站的依旧是 Angel。How are you? When I told people that you were trying to poison me yesterday, they kind of laughed because you gave me that little thing. How do you call it? Can you remind me? That food, that... Lazio. Lazio, okay. Do you like guys like super muscular or chubby?Whoa! I like men with muscles. Muscles? You like men with muscles? Oh, okay. And speak Spanish. Spanish, all right. you really like Spanish people, huh? So you want a Spanish guy? No. No, you want a guy that can speak Spanish. Alright, I'm learning new stuff. Great. Angel 对我的很多想法感到不可思议，可现在我的眼里只有可以创造彩虹的梅丽萨尼洞。梅丽萨尼洞形成于远古时代，
直到1953年，凯法利尼亚的一场重大地震使洞穴的顶部坍塌，他才露出了清纯的面庞，为世人所知。如今他已成为凯法利尼亚的名片，吸引无数游人前来一探奇观。现在进到了一个山洞里面，哦，我感觉我来游乐园了，我还以为在拍婚纱照。哇，我想知道这里哪里可以拍出彩虹。The only way to see the rainbow is when the sunlight coming in and splashing with the pedal like this.Like this. Okay. But the rainbow needs the sun. Good, you got it. Deep clear heart. Pause for the curse you got. 文姐有点不太聪明的样子啊。拍打水面，但大自然的美丽过时不候，我注定要错过彩虹了。旅行留下的遗憾，可能是为了激励我继续去发现其他的美好吧。这里比较好看，会有人拍婚纱，是不是有什么传说在这里拍婚纱？Ναι, εντάξει, όχι, γιατί είναι το μέρος μοναδικό. Υπάρχει και ένα κομμάτι μυθολογικό, έτσι, ότι ήταν εδώ τόπος θεού του δηλαδή απάνω, ο θεούς πάνω, ο θεούς. Εντάξει, αυτό είναι μυθολογία όμως, αλλά επειδή το μέρος είναι μοναδικό.Γίνονται και γάμοι και φωτογραφίσεις. Πώς ήρθατε κι εσείς, ας πούμε. Αυτό είναι ήδη σε γεχόν. Είναι σε γεχόν, είναι καν πάντα αν το θα πάντα. Ας είναι, εγώ κάνω ότι είναι τότε σε γεχόν, είνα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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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γεχόν.我天啊，怎么办？哎，新婚快乐用希腊语怎么说？祝你们幸福，祝你们幸福。来，来，再等。啊 ！Thank you. Oh, looks like I'm married. Let's see, 等。So let's see. Okay. What's your name? Dinraba. Oh, I am Kali. Really nice to meet you. My name is Jen. Nice to meet you. My name is Cleo. Hi, I'm Christina. Christina, nice to meet you. My name is Panos. Oh, nice to meet you, Sally. One, two, three, four. Bubble, bubble. 这群可爱年轻人的出现，瞬间治愈了我没有看到彩虹失落的心情。I bless the day I found you. I wanna stay.Congratulations!
我们两队先选择第一个上跷跷板的人出来。你们是谁呀？谁拿枪谁先上啊？可是我想和金星老师做跷跷板。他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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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来了。别老师冒犯了。来。好，准备好了吗？来吧。你问吧。你觉得你更喜欢奇异果还是企鹅？当然爱奇异了，奇异果。就是啊。你觉得杨幂 Angelababy 谁更漂亮？杨幂。对对，该我问你问题了。好，你最讨厌的男人恶习是什么？我想想啊，五秒钟，你别想。绿茶，男人绿茶。再来一遍啊，嗯，你最讨厌的三个艺人是谁？我还继续问。我还继续问呢。你浑身上下整过三个的地方？我也。啊！埋线呐，整牙呀，纹眉呀，做。我以为一定要大整呢。哦，那我没有。哎，感觉在玩真心话大冒险。我不敢接了，我都。我想和金星老师做跷跷板。你有狠招，你敢冒犯前辈就有狠招。说出三个你最讨厌的圈中女艺人名字。这个我就回答真是娱乐圈大新闻了。你看吧。耶，可以了吧？我觉得我不配上去了，我不配，真的。你们这个样打得太高了。对，无法超越了已经。佳琪，该佳琪了。哇！喂，桌子上有一个大杯子，有一个小杯子。拖哪个杯子可以自由挑选一下，就破这个。OK。你都拿不动，你用那个去咬吧，于淑欣，你不用那个去倒。好，剪刀石头布。这个游戏我看过很多人玩，第一次看有人把所有水打翻在桌上。能不能换一个厉害一点的对手？这个真的太差了，这个对手。让他玩。接下来，剪刀石头布。这轮算是虞书欣得一分，你再赢一局，这一局就赢了。我压满了，压满了。这么狠啊！你看你的背都湿透了，你压满了。来吧，相爱相杀，来。刀石头布。
虞书欣。嗯，你为什么输了还扔呢？这么多双眼睛，你一个输家，你泼别人水。对不起。来，走你赵唐，弄他。你每一局根本不管输赢，你的任务就是抢水杯。下边再这样，你抢这个，我们允许，好不好？我们允许。你看虞书欣把那个水杯离自己，是不是？对，他偷偷的挪过去了。公平公正啊，这儿才是中间。你别弄得我都很老是赖皮的样子，好不好？哎哎哎！主要是太明显了。来，准备啊。关键的一局，来，剪刀石头布。哎，输了呀！哎呦，老天爷，这个节目一点都没规则。这个游戏规则到底是什么？输的泼水。其实我们从头到尾都这样，今天收敛了很多。收敛了很多哈。用奥运会的评判标准来评判他们的话，你感觉两位谁更耍赖一点？你的眼神有指向性，他说你觉得谁更耍赖一点，然后你还眼睛上瞄瞄我。谁更耍赖一点？耍赖一点。来，我不看，你觉得刚刚两个人谁更耍赖一点？弟弟接着说，反正我那个颜值如何，我肯定不会打六分的。所以你觉得我会打六分？赵文，你相信你这两个队友是好人吗？我觉得会有黑徽章。谁？丁哥。好爽快的说钱。刚刚在那个我们还没开始的时候，他就拿了一瓶水了。刚刚进场的时候，丁程鑫拿了一瓶水喝掉了，所以扣除他们队三个友情币。你真的，你有问题今天，丁哥。没有啊，我是接戏，我第一关走的时候拿着一瓶水走。哇。哦，对，你接戏了。我怕不接戏，你知道吗？我为了接个戏容易吗？过度消费。可以还回去，也没有打开吧？那你还是打开了。我开过了，我已经喝过了，已经就出去都已经喝过了。其实你是可以蒙混过关，但你没有。把它开始内讧。我作为一个人，一个人喝口水怎么了？我作为一个有品德的人，我还是保持我的诚实。关键是你没理解上面的信息，买水它是不会加到你的分上去的，不会加到神秘人的分上去的。你通过这点来怀疑，是不是有点怪怪的？我真的是，我太伤心了。我觉得如果光从这个秘密朋友的线索来看的话，一号的形容应该是个年轻人，所以我觉得又是内向的话，除我之外的话就是耀文和娜娜了，只能这样来去推，但不能推具体的一个人是谁。嗯，对。然后二号的话其实有点像渣哥跟丹姐。我解释一下三号，我放假你多数时间在干嘛？他说的是不浪费每一秒，我只有在一种情况下不浪费每一秒，就是在去写歌的时候，我会觉得每一秒都很珍贵，我是不浪费这个时间的。这个形容不是我。至于是谁，我会觉得可能应该只有一个选项，就是迪哥。那你们猜我的任务吧，很难操作，我尽力了。我猜他要跟耀文比身高。我就觉得他应该是问我腿长。问你腿长？对。他把帽子摘了。帽子？他溜达没？我溜没溜达？一山，溜没溜达？是不是溜达了？你琢磨琢磨，溜没溜达？我想澄清一下，我跟所有观众澄清一下，其实你们都觉得我挺聪明，其实我就是个大傻子，别对我太多期望。我一个摘帽子的任务，我何必来这儿坐着呢？我们公布李耀文答对。我这太难了，我这都没完成哈，都没完成。第一个任务是问他的腿长，我先问打篮球，我这循序渐进，最后就是落在腿长。好
你现在比前两年长高没？感觉自己又长高了？长了，这个岁数个儿一米几了？现在1.8米？1.89米？吓死人！1.8米，光是腿都有1米，1米几？腿1.2米？腿吗？腿1.3米？这绝对行，这绝对行。腿长。他没说出数，我自己目测了一下1.3米，我觉得是没有1.3米啊，没有。